我人生第一口酒是在太平的老家，15岁。那晚是农历新年，满桌菜，满屋笑。我坐在饭桌最边角的位置，夹着鸡肉不说话，只管吃。大人们都在讲生意，讲彩票，讲谁家的儿子在新加坡混出头了。我父亲坐在主位，一边喝酒，一边抽着白兰地的烟。他向来不说废话，年轻时是码头搬货的，后来进了车行，做二手车买卖，靠一张脸孔混了30年。他叫我，来，阿杰，喝一点，成年了。我说我还没18，他不说话，只是把他手里的玻璃杯推到我面前。那杯酒是 Carlsberg 大瓶的，冰块已经融了一半。我拿起来，小心地喝了一口，那种味道我这辈子忘不了，冰凉中带着苦，泡沫像咬谁一样扎进嘴角，喉咙灼了一下，胃里却热起来。父亲看我皱眉，笑着说，慢慢喝，不用急，这东西不是给你爽的，是给你认命用的。我那时候还不太懂这句话，直到后来长大，酒入喉的频率越来越高，才体会到他说的认命2个字是怎样的重量。中学毕业后，我进了吉隆坡念书，租的是旧公寓，2房1厅，风扇还会吱吱响。那时候没什么钱，1瓶安可儿也能喝到脸红，考试考砸了喝1瓶，被女朋友甩了喝1瓶，连找工失败也能对着阳台喝半夜。那时候我开始明白，原来酒不只是热闹的工具，更多时候它是一种默契，跟自己心里那个最孤单最不说话的角落讲几句话。25岁进广告行业，节奏快，生活乱，身边的同事抽烟喝酒像呼吸。我一开始是被拖着喝，后来习惯了，一到晚上10点，脚就不自觉想往酒吧走。我常去吉隆坡 Bukit Bintang 附近，哪间就是清吧，墙是红砖的，椅子是铁做的，灯光黄中带昏。 Bartender 是槟城人，30出头，会做一手很浓的 Whisky Coke， 但我最常点的还是 Tiger 加冰。我喜欢那种温度刚好，味道不过甜的爽口感，就像生活一样，别太烈，别太淡，恰好就行。有一次，一个外地来的客户问我，你马来西亚人都喝什么？我说啤酒最多， Tiger、Carlsberg、Anchor， 看工资选。他笑，你自己最喜欢哪个？我想了一下，说其实不是最喜欢哪一种，是那天你心情怎样就喝什么酒。有些晚上我像母亲，就会倒点米酒热一下，她年轻时常自己酿，味道酸中带甜，喝了不醉，但很暖。有些晚上我怀念父亲，就会开一瓶 Carlsberg， 喝着想他那一句，酒不是给你爽的，是给你认命用的。我这人不懂品酒，喝不出酒体的香气，善宁的结构，但我知道每一口下去都是过去活过的痕迹。搬来吉隆坡以后，我开始真正学会一个人喝酒。那年我24岁，刚从马大毕业，做着一份广告公司的助理文案，薪水不高，生活不稳，租的是位于旧巴生路的一间老祖屋，4楼没电梯，每天走上去脚都会软。我记得很清楚，第一次自己在城市里买酒，是在一家 7-Eleven， 当时加班到晚上11点多，脑袋昏沉，肚子饿，却又提不起劲去吃饭。路过便利店，鬼使神差地走了进去，站在冷藏柜前，盯着那一排排啤酒罐看了好久。我选了一罐 Tiger， 不是因为它最好喝，而是最熟悉。在大学的时候，宿舍楼下的那家小食堂，每次期末后都有学生偷偷藏着喝 Tiger， 有人一边骂老师的题难，有人抱怨感情失败，有人哭着说不想回家。那种时候 Tiger 就是他们的背景音。我提着那罐酒回到屋子，连风扇都懒得开，坐在地上，打开窗，看着远处的双子塔灯火。我轻轻拉开拉环，听见扑哧一声，空气和酒香瞬间涌出来。第一口冰冷苦涩，但胃里却暖了一下。我忽然想起以前阿公说的那句，你喝酒是在告诉自己你还活着。当时年纪小不明白，但那一刻我坐在城市夜色下的老屋子里，疲惫地咽下一口啤酒，
才真正懂了。喝到一半，手机响了，是我妈。吃饭了吗？吃了。工作好吗？还可以。她没说什么，隔着话筒，我听见她屋外的雨声，还有她煮汤时锅子冒出的水声。她没有问我是不是一个人在喝酒，她知道也不会讲什么。我一直记得那晚一罐泰戈尔喝完，我没醉，但那种孤独像是被慢慢消解掉了一层，不是消失，只是没那么重。后来我换了几份工作，搬过几次家，朋友多了又少，生活开始变得像那种廉价罐装啤酒，开头很冲，最后只剩泡沫。但我慢慢习惯下班走进妈妈档，点一盘 roti bomb 加一罐 Aker， 听隔壁桌炒足球，也习惯在周末黄昏时自己在阳台上开一瓶 Skol， 看楼下的孩子玩水枪，听远处清真寺传来的祈祷声。这座城市教会我很多事，不说太多话，不对别人抱太大希望，也别指望每一瓶酒都能带来安慰。它只是让你在没话可说的时候，有个动作可以做，有个苦味可以吞下。每一口酒像是一种默契，跟自己达成一种无声的协定。你今天过得不容易，但你还撑着。我知道这样的喝法不浪漫，也不洒脱，但它很真实，有时候真实就够了。我第一次认真的跟一个女人一起喝酒，是和阿里。那时候我刚满30，在广告公司已经熬成了中层，薪水过得去，压力却更大。她是客户公司派来的对接人，做事干脆，说话清楚，眼神总是直直的看着你。我一开始有点怕她，后来慢慢被她那种冷静吸引了。我们开始约饭喝茶，后来就试着一起吃晚餐。第一次正式出去，她选了 TRAC 边上的一间餐厅，说想喝点红酒。我没多想，点了一瓶马迭利，不是因为懂酒，而是我记得父亲常说，马迭利是有分量的人才喝的。他看着我，你平时都喝这个吗？我摇头，不敢，我是喝 Tiger 的料。他笑，笑得温柔，那种笑让我忽然觉得马迭利也没那么烈了。那顿饭我们喝的不多，各自2杯，气氛也刚好。他不怎么多话，喝酒也慢，但每次端起杯子的时候都很认真，好像那是一种仪式。他说，我不喜欢喝醉的感觉，但喜欢酒精在舌头上化开的那种苦和温。我想，那大概就是我喜欢他的原因。我们正式交往后，偶尔会一起在家煮饭，开一瓶葡萄酒或者日本清酒。有一次是中秋，我们俩买了路边小摊的月饼，喝一瓶小瓶装的韩国烧酒，坐在阳台上吹风。他靠在我肩膀上说，我以前以为自己不适合有伴，太多事，太多想法，但现在觉得有个人能静静陪你喝一杯酒就是安心。那一晚我们没说很多话，只有风声，酒杯碰触声，还有他靠着我的体缘。我不需要更多，那一刻就是完整的。可是感情这种事，酒再好也不能让2个人始终对味。1年后我们还是分开了，不是吵架，也没有第三者，只是生活节奏越来越不一样。他往前走得太快，我还停在原地，像一杯温热过头的酒，再喝就苦了。分手那天我们没吵没哭，他收拾好东西，留了一张字条，上面写着，谢谢你陪我喝了那么多好酒，愿你以后每一杯都不苦。我站在空荡荡的客厅里，开了一罐 Carlsberg， 坐下一个人喝完。那是我第一次和 Carlsberg 觉得苦的香烈酒。原来人离开时，任何酒都是空的。从那以后，我很少再跟谁一起喝酒。朋友聚会我会去，但总是自己点自己的那一杯。有些东西一旦失去过，再拿起来就多了一层防备。但我没怨他，我知道他是对的。2个人的杯子，若不再碰撞出火花，那就各自喝下去也好。有些人是陪你喝酒的，有些人是让你记住酒味的。阿林是后者。35岁那一年，我搬去了蒲种一带，租了一间2房公寓，自己一个人住。屋子朝西，傍晚的时候阳光会从阳台斜照进来，把客厅染成一层淡金色。那段时间我开始学会一个人安静的喝酒，不是以前那种
一个人也要灌醉自己的喝法，而是坐下来，打开一瓶酒，斟一杯，配上一首老歌或者一本没看完的书，有时什么都不配，只听风声，看光影在地板上慢慢移动。那时候我喜欢喝 Stout， 尤其是 Guinness Foreign Extra， 比一般的黑啤浓烈，入口稍苦，但回甘有层次，像极了我那个阶段的自己，有伤，有沉默，也有一股还没熄掉的倔强。每次把酒倒进玻璃杯，看着泡沫慢慢升起，然后消退，我都有种说不出的感慨。人生是不是也是这样？年轻时冲得快，起得猛，后来沉下来，留下的才是味道。有一天夜里下着雨，我在厨房煮了一锅清汤米粉，拿出前几天在冷藏柜买的那瓶 X， 不是马爹利，也不是人头马，是本地超市卖的某个国产品牌，标签贴歪了，但我看着它，忽然很想开。我倒了一小杯，坐在窗边，外头雨点打在玻璃上，发出哒哒哒的节奏。我轻轻地抿了一口，酒一入喉，整个胸口都暖了，不是那种灼热，而是一种慢慢散开的温度，像是有人从背后轻轻拍了你一下，说没事的，还撑得住。我低头看着手里的杯子，忽然问自己，你到底在逃什么？不是为了忘记谁，也不是为了疗伤，更多的时候，我只是想确认，在这个没有人打扰，没有人看见的空间里，我还是我没有散掉。有时候我甚至不喝，只是摆上一瓶酒，看着他发呆。那一刻，我好像在跟他对话，也是在跟自己和解。过去的岁月像一桌酒席，有人敬你，有人劝你，也有人不请自来，到最后留下来的不是人，是那一杯杯你自己倒给自己的酒。有些夜晚，我会打开那瓶旧马爹利，倒一点，走到阳台，望着远处连绵不断的祖屋灯火，心里想，那些没走到最后的事，其实也没什么不好。喝完酒，我会洗杯子，擦干净，收好，没有遗憾，也没有多余的浪漫。就像人生里很多过程，不惊天不动地，但踏实。那一年，我没有恋爱，也没有升职，我的生活像那罐 Stout， 不华丽，但足够厚重。我开始明白，原来一个人也可以好好过日子，只要你愿意跟自己碰杯，不是为庆祝，也不是为逃避，而是为了认定自己还在路上。我的酒里一直有阿顺的影子。阿顺是我在大学时期认识的兄弟，马六甲人，身材瘦高，讲话快乐像机关枪。我们性格差很多，他冲我稳，他急我慢，但不知为什么，我们总合得来。也许就是因为不同，彼此才靠得更近。那时候的我们喝的是最便宜的酒，学生宿舍楼下的 Mini Mart 有种叫 Baron S 的甜红酒，一瓶才10多块。我们每次考试完，组员吵完架，女朋友闹分手，就会买一瓶，回宿舍顶楼喝到凌晨，吹风，讲废话，讲人生。有一年假期，我们搭夜车去滨城玩，他带着一瓶蓝欧照米酒，说那是他阿妈自己酿的，拿来配卤肉饭最好。我们在信州桥边找了个小旅馆，晚上偷跑去海边，坐在礁石上，一边喝酒，一边听浪声。他忽然冒一句，你说我们以后结婚了，会不会还像这样喝酒？我说，看你老婆凶不凶哥。他笑到整瓶酒差点掉下海。这些年过去，我们没像当初说的那样一起开公司，也没有住隔壁排屋，但我们一直没断联络，各自工作，各自奔波。但每年一定有几次，我们会找时间见一面，喝一杯。最近一次是几个月前，他突然约我，来，我老婆放我1天假，我们去吃烤鱼。那晚，我们去了焦来了夜市，一人一瓶 Anchor 烤魔鬼鱼，炒拉拉，点了一整桌。他喝了一口酒，皱眉说，老了 Anchor 都喝不多了。我看着他泛着肚腩的 T 恤，笑，你以前不是一晚可以喝3瓶泰戈尔还清醒的想没事吗？他叹气，那是以前，现在是要负责的年纪。我们没有再多喝，但那顿饭却喝出了特别多话。他说起工作上的烦，说起孩子的叛逆，也说起父亲最近身体不好。
说着说着，话慢了，眼神低了。我有时候也会想，我们到底在追什么？我没打他，只是碰了碰他的杯子。别管了，先喝一口，咱们还活着。我们都懂，有些时候，朋友不是要帮你解决问题的，而是陪你喝完那一杯没喝完的苦。我人生喝过很多场酒，有些是为了热闹，有些是为了忘记，但只有跟阿顺的那些，是为了承认我们不一样了，但还在。那晚临走前，他忽然问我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有一天我们不能喝了，会不会少了点什么？我说，酒不是重点，重点是谁在对面。他点头，你这句话要记得，到时你老了忘词，我念给你听。我笑了，但心里是热的。那一晚的酒，我没有醉，但心里很多年没有晃动的回忆被慢慢晃出来，像老酒沉底的渣，浓烈也珍贵。朋友的酒喝的不只是现在，还有过去，甚至是一个不敢讲出口的将来。我真正醉倒是在40岁那年。那一年我母亲走了，没有任何预兆，一个清晨的电话像是酒瓶落地的声音，把我的生活一下子打碎。他在吉打老家的厨房里倒下，邻居发现时已经没有呼吸，医生说是心脏的问题。我听着这些字句，脑袋是空的，脚底却凉了。奔丧的那几天我没有流泪，我是家里的长子，办事招呼亲戚，处理手续，一个动作都不能慢。我像一个没感情的机器，一直到最后一天，所有人都走了，我一个人在他房里坐着，看着他用过的茶杯，叠好的毛巾，还有他留在墙上的日历，停在他走的那天。我忽然想喝酒，可是那时候家里没有酒，我也不能离开。我打电话给阿顺，他没多说什么。几个小时后，开车从马六甲来，把一瓶马爹利放在我面前。我陪你喝，不讲话。我点点头。我们就在那间老屋的后院，一人一杯，默默喝。喝着喝着，眼前就模糊了，不是酒浓，是心碎。那一刻我才明白，原来真正的醉不是头晕，而是心沉。我开始讲小时候的事，说我妈怎么教我煮饭，怎么在我考试失败后默默放了一碗热汤在桌上，说她怎么省吃俭用，却总说自己吃太饱，说她怎么在我工作后还怕我吃不饱，老是偷偷放红包在我包里。阿顺一直听着，没有插话，他知道我不是爱讲的人。那晚的每一句话都是从酒里淌出来的。我喝了多少，我不记得了，只记得凌晨2点的时候，我在屋后呕吐，吐完后坐在地上，抱着膝盖，像个孩子一样哭。我从没那么难堪过，但我不后悔。那晚的醉，不是为了逃，而是为了让我坦白。很多年，我们男人都被教导要撑住，不能哭，不能弱，不能倒下。但酒有时候就像一个洞，容你把那些被压着的情绪全都往下倒。第二天醒来，头痛欲裂，眼睛肿得像中了风。我照镜子，看见的是一个陌生又真实的自己。我终于跟过去的自己和解了，不是放下了伤，而是接受了那个伤口的一部分属于我。而那一晚的酒，是伤口结痂的过程。之后的很多夜晚，我在喝酒，不是为了醉，而是为了记得那一次。我敢面对自己，敢承认我脆弱，也敢让人看见我不是永远都可以的。喝酒有时候不是逃避，而是复原。醉一场，才能重新站稳脚。我常想，如果人生真的有一杯最后的酒，我希望是在一个风不太大的晚上，灯光柔和，有人陪我，不需要多话，只要彼此还记得名字。如今我40多岁，日子没有大富大贵，但也不算潦倒。广告这行我没做了，改去写文案接自由案子，偶尔也为一些小酒厂写品牌故事。有些时候他们寄来一箱酒让我试，我打开一瓶，边喝边写，心想年轻时喝酒是为忘事，如今喝酒是为记事。朋友还在，虽然都各自有了家庭，有了牵挂，但1年里我们仍能找出那么2-3次时间，围着火锅聊几句不着边际的男人话题，碰几杯冰啤，
有时多喝点，就把话题带回大学，带回第一次失恋，带回那场在马六甲的海边醉酒夜。你还记得那个 Baron 甜红酒吗？阿胜笑得喷饭，那根本是葡萄糖水，哪里是酒，甜得像爱情。我说，爱情没那么便宜了。我们笑着把杯子碰了又碰，不是为庆祝什么，只是为了那种还碰得到的感情。有一次，我在蒲种的家里收拾旧物，从衣柜深处翻出一只老玻璃杯，那是当年我和阿林一起买的。他喜欢那种透明又厚实的质感，输酒倒进去，才看得见颜色的深浅变化。我们用它喝过日本清酒，也倒过马爹利。我拿着那只杯子发了一会呆，最后还是倒了点 Tiger 进去，喝一口，仿佛回到很多个过去。有下班后一个人点的妈妈当晚餐，有节日夜里城市冲外的灯火，有老家厨房母亲用剩的汤味，也有那一夜彻底醉倒的心碎。这些年我喝过很多种酒，有名牌的，有路边摊的，有朋友带来的，有恋人留下的。到头来我明白，酒其实没什么魔力，它不能让你忘记伤痛，也不能帮你改变命运。它唯一能做的，是在你最需要的时候，给你一个空间，一个理由，让你暂时放下盔甲。最后那一杯酒，不是结束，是一场安静的确认。我来过，我爱过，我受过伤，也学会了一个人慢慢喝，慢慢走，慢慢原谅。我不知道自己还会喝多少杯，但我知道每一杯都算数，不为别人，为我自己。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、留言投稿，第一时间获取最新男人故事。